午不做，麻烦不缠身。注意了，现在已经正式入冬了，有些地方啊，现在甚至都下雪了。为什么有的老人过了65岁没几年就走了？老祖宗说冬天午不做，麻烦不缠身。有些事儿你一定要听劝，谁不听劝，谁就是在自讨苦吃。大数据不是胡乱推送的，您能刷到这条视频，说明茫茫人海中你就是那个有福气的人。如果你能耐着性子看完了，往后一整年不管碰上啥事儿，心里都有底。您看右边这一排，不管是啥，随手点亮一个再留下句平安健康，可不要小瞧了这句话，言语的力量超乎想象。往年的冬季啊，你可以不在意，但今年的冬季啊，非比寻常。它是60年一遇的双春蛇，遇早寒冬又逢闰6月。老话讲，双春遇冬季，事事皆难料。所以有些事儿啊，一定要听劝。这是老祖宗传承上千年的智慧结晶，听话照做准没错。初冬到来，南北气温骤降，北方很多地方甚至飘起了雪花，南方也草木枯落，万物都开始藏起来，透过这清寒劲儿。老一辈人啊，早就有说法，入冬补嘴空，这些俗语里啊，全是顺应天时的智慧。这个时候照着这些讲究来，准没错。第一个，不在晨雾中锻炼。入冬以后呢，早上起来越来越频繁，所以不要去有污物的地方锻炼，因为晨雾中有大量的冷空气尘埃物质，容易造成身体不适。所以为了自己的健康，要等尘埃物质完全消失了再去锻炼。第二，不要起床之后啊就洗头洗澡。俗话说，夜晚为阴，白天为阳。而早起之后呢，身体的阴气慢慢消退，阳气逐渐回归。如果早上起床立即洗头，就会损伤阳气。所以在冬季啊，千万不要早上洗头。第三个，不要过度劳累。冬季天气寒冷，人体的阳气也随之潜藏。若此时过度劳累，无论是体力上的长时间劳作，还是精神上的持续紧绷，都会过度消耗身体的能量和阳气。在这个时节要合理的安排工作和生活，避免过度忙碌，给身体留一些休养调息的时间。第四个，不要乱脱衣服了。现在刚刚入冬，有时候早晚凉中午热，而不少人觉得呀，身体发热流汗时就会脱衣服，你等到身上凉快，你再穿上就已经晚了。因为乱脱衣服会让寒气进入体内，家里有小孩子的呀，更是要重视。第五个，不要盲目的进补。冬季一到，很多地方啊都有补冬的习俗，现在呢也是调养身体的黄金时间。但是像鲍鱼、虫草虽然好，但是虚不受补，尤其是体弱之人，过度使用啊容易钻小火苗，一旦烧到内里都空虚了，就得不偿失了。要谨慎选择，合适的才是最好的。最后一个，我敢说99%的人都不知道，但又是我们生活中不可或缺的。咱们家里面有人每天起床干咳有痰，吐痰不停，喜欢喷云吐雾的，一定要注意了。今天我给大家分享一个祛痰的小妙招，把平时丢掉的橘子皮加一焐，能够把您体内20-30年的老痰都给带出来。很多人呢直接拿橘子皮泡水，这是不正确的。看完这条视频啊，您就明白了。橘子皮呢家家户户都有，但是90%以上的人呢都不知道橘子皮的新吃法，千万不要直接拿来泡水喝了，很少有人知道它真正的作用。今天呢，我来教您一个橘子皮的新吃法。平时呀，总感觉到有痰很黏，咽不下去，吐不出来，非常难受的。那您呀，千万别喝得太频繁了，我怕您这里呢像装了空调一样清清爽爽的。这以后呀，再也不用依赖什么小片片小丸丸的。从小爷爷就告诉我，入秋一杯橘子茶，从此这里顶呱呱。每年秋冬的时候呀，我们家都会直接用这个橘子皮。如果说您是口苦、口干、口臭，天天有黄痰、白痰、黏痰吐不完的，还是说光咳没有痰的，哪怕您是气不够用，走2步就喘的，您呢一定要去试一试。咱们传统文化里认为，脾是生痰之源，肺是储痰之器。若出现这种情况，我们身上很多问题都出来了。不管您的年纪啊是40、50、60还是70，我跟您说啊，这个方法真的是特别好。今天呢，我就把这个方法免费的分享给大家，希望可以帮助到更多的人。怕记不住的朋友们，你可以点个小红心收藏起来，或转发给你身边的亲朋好友，让他们呀都能感受到您的关心。那首先呢，咱们把剥好的橘子皮收集起来，去掉内部白色的部分后晒干备用。老一辈的人呢，又把它称之为橘红。接着再去买一颗罗汉果，它还有个别称叫做金不换，又叫神仙果。然后再搭配上雪梨、甘草、茯苓和冰糖，一起放到锅里煮上个20分钟。
那这些搭配在一起呢，我们把源头给掐了，不仅清和凉，还有一点点的润和养。搭配以后呢，无论是从口感上、功效上，它都是绝佳的。老祖宗把它称之为清痰饮，流传了1000年，不得不佩服老祖宗的智慧。每天一杯啊，一口喝下去，那是由内而外的清爽。整个这个地方呢，也是一人到底。所以说，有条件的家庭呢，一定要点赞、收藏，做起来能解决咱们每家每户的大麻烦。大家可以准备材料自己制作，嫌麻烦，你可以点开左下角我的头像，主页橱窗呢就有我和家人一直在喝的这个搭配好的罗汉果菊红茶包，每一袋呢都是经过科学的配比，配料干净，老人小孩呀都能喝，一次一包，开水冲泡即可。入口呢都是清润甘甜，8盒一个周期，拍的越多越划算。趁着现在呀还有活动，多带几包回去，从今天开始用，好好的爱自己，爱家人。